嗨，大家好，我是小熊，今天要来开箱这个新的工具。其实这也没有算什么特别的工具啊，就是一个比较大牌子温控携带的烙铁。那这是一个携带的海绵支架。那这个是另外在台中电子街购买的隔热的帽盖，然后它可以用这个就是里面可以装那个吸条。那我之前就是出差或者是到一些就是现场没有插头的地方，我都是带这个瓷瓦斯的这个烙铁，这也蛮大品牌的。那它的缺点就是你必须它没办法长时间的连续使用，而且它没办法，它可以温控啦，只是你也不知道你现在的这个烙铁头的温度是多少，所以你在焊接一些敏感元件的时候，用这个可能很容易就是会让电子元件受损，这样子。那大致上这一支算是还不错，因为携带方便，但是就有用完的问题，所以你必须要再另外带一罐瓦斯罐。那这是我之前在电子街购买的这个携带版的海绵跟那个烙铁座。那这个不方便的地方就是，如果你今天有沾水，你如果单独带这个，就会沾的到处都湿湿的。那我现在就是用棉花棒的盒子装起来。另外购买了这个的好处就是，它这个是一个盖子，所以你如果沾湿的话，你这盖起来基本上就很方便，不会就是到处沾的湿湿的。好，那因为台湾这边的电压大部分都是100到130，所以你在购买的时候这个也有区别，所以各位要注意。那这个烙铁它有因为我还没有拆开用过啦，所以我不知道它这个是线性的慢慢转，就是可以到什么区间，还是说它就3种可以选择，就转过来会卡，会停在这边，再转回去会卡，会停在这边。那它有250、350跟450度可以选择。那它现在里面附的这个烙铁头呢是尖的，那这边有很多种烙铁头。再来就是这样。那我今天有准备就是测温枪，很早以前有买这种，就是一样是直接插电的这个烙铁头，它就没办法温控，它就只有写它是几瓦的这样子，所以用起来就不是这么的放心。那因为自己在家里有工作室的话，都是用专业温控的这种烙铁，那它后面就会有接一台就是温控的机器，我在家里都是用这个。那我希望外出的时候也有一点专业的这种东西。然后我还有另外购买这个刀型的这个烙铁头。那这个刀型的烙铁头在某些场合用它还是蛮方便的，好比说你在焊接一些类似一些排针之类的，用这个就很方便。好 ，OK， 那今天要来开箱这个，那我们就把它打开。我之前在买这一款，还有在另外考虑另外一款，它是蓝色的，然后这边有一颗按钮，按下去之后会急速加温的这一种，但是那个也没办法温控了，所以我之后还是选择这种可以温控的。那它里面有附一个这个隔热的帽盖哈，所以你可能工作完马上要离开的时候，你就可以用这个盖起来，然后就可以放包包了。好，就是避免烫到这样子，就还不错。好，那我再来试看看这个另外买的这个头呢，可不可以用？一样是可以用的，因为之前出差外出我都是另外带这一种就是锡条，那这种锡条比较贵，它是可以焊接不锈钢的，还不错。那之后等这里面的用完，我应该也是会，因为我有整卷的大卷的，我一捆大概800、1000块，有点贵。那可能会把它卷进来，这样方便携带。OK， 好，那再来换这个海绵跟烙铁支架，这个是这个牌子，这是牌子吗 ？ENGINE 啊，这个是工程师的名字啊 SS-05。哦，这个不好找，说真的，这个我找了很久，难得找到有一间同时卖这个跟这个烙铁头的，然后就在那边下单了。然后它里面有附2种海绵跟这个支架，不过我在看这个上面的图片跟这个支架感觉不太一样。它这边是平的，那这边是圆的，实际拿到的是圆的这样。那它的好处就是可以这样子盖起来。好，可以这样盖起来，这样子就可以直接放包包了。那里面的就是湿湿的海绵，
如果你沾的水沾一些没有沾到，就是太多水的话呢，其实可以直接放包包。然后它打开之后就是这样子，然后这个翻起来就变成一个烙铁支架。好，所以就很方便。今天就是要来测试这一支烙铁。那我先来加水。那我自己在就是沾那个海绵的水，我都是用这个是在帮浦机场都有在卖的这个一般可能拿来浇什么油的啊之类的，然后里面是装水。这个在无印良品也有在卖。好，然后里面就是装水。那每次要用的时候就是挤压这个瓶子，那水就会从里面这个管子这样喷出来。我是觉得用这个加水很方便啦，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把海绵直接拿到水龙头去加，OK 的。好，那这样就沾湿了。再来就是这个烙铁头。然后再次强调，这一支烙铁它有分110跟220的，所以各位在买的时候要特别注意。而且这个头，我之前有在淘宝看，这个头也有就是另外一种的。所以你要买的时候要注意是不是适合你现在家里插头跟电压的。那我习惯是用320度啦，所以它这个是线性的它不会这样一格一格的，这是线性的。250、350，所以中间有区隔100，所以它这里有个缺口，这应该是300。我习惯用320。好，习惯问题。再来就插电。OK， 那现在这边是亮红灯，也太亮了。看这边是红灯，测温枪，测一下它的烙铁头的温度。当然，另外那一种按下去会急速升温，它也有它的好处，就是你可能整天插着电也没有关系，它也不会容易受损，因为它就是你按压它才会马上加热嘛。但是因为我取向是要温控。还要温控，所以我还是使用这一种。所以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需求。那今天要来试焊的这个板子呢是这一块，那我只是要焊几个接头而已，我不晓得这种就是红外线的这种感温枪呢，它在针对金属测温的部分准不准确？因为它一直停留在80几度，然后下面这个灯呢已经没有在亮了。我试看看这个锡条会不会融化。会融化那代表这个感温枪，还是说这个金属材质的关系呢 ？I don't know。反正就是我的锡可以融化了，但是因为我这种锡呢是含铅的，所以它的那个熔点比较低。好吧，那就算了，那我们就直接来试焊这样子。这种海绵呢，我之后等它干呢，中间应该会挖一个洞啊，因为就是因为要刮这个可能老化的锡呢，就是必须要用一个洞，那不然你在旁边刮的话，那个锡可能就飞出去，就会把桌面弄脏这样。好，那就先来焊一只脚。我觉得现在的温度不够高，跟我习惯的用的温度不一样，再调高一点点。再来换另外一个。然后再来要对正，我只焊一只脚，就是因为等一下呢可以再把它融化，然后再确定一下这个接头有没有正。OK， 然后还有一个要焊在背面的。说实在的，这个加热有点慢温度再调高一点点。不晓得是这个太尖的关系还是这样子。因为我平常自己在家里用的头呢是比它粗了一些。
真的没有一个坑不太好用。好，那么这样子就焊接完成了。那用起来大致上觉得还蛮扎实的，唯一的缺点就是说缺点，好像其实也没什么缺点，可能这个调整，这调整其实没有说很紧的，所以我可以用指甲戳进去。不然我还在想说，是不是每次带这只还要另外再带一只起子？好，那基本上你用完了之后呢，就把电拔掉，然后呢前面就是直接用这个套子套起来。然后就可以离开现场，不错吧？然后这个烙铁架也是，当然这烙铁架，如果你的烙铁常常放在上面的时候呢，你要等它降温，不然会烫。对，然后基本上，对，基本上就这样，然后就可以回家了，收工回家。OK， 没了。那这就是本次的开箱啊。那就是这个比较专业的日制的这个温控，烙铁跟这个吸带式的这个烙铁架跟海绵。好，那如果觉得我的影片不错呢，记得帮我的影片点个喜欢 like， 还要订阅我的频道并按下旁边的小铃铛哦。谢谢各位的观看，拜拜。